中国第三艘航空母舰福建舰自2022年6月首次下水对外展示后，2号晚上在中国央视的新闻联播节目画面中再次亮相。虽然只有短短的三秒画面，但这艘由中国自主设计建造的航空母舰还是引起了各方关注。相比2022年的下水画面，这次出现的福建舰电磁弹射装置上的施工棚已经拆除，三条弹射轨道清晰可见。军事评论员根据画面研判，福建舰已进入建造尾声，预计不久后就会进行海试航行测试。福建舰是继辽宁舰、山东舰之后，中国的第三艘航空母舰，也是中国自主设计建造的第一艘弹射型航空母舰。